有没有发现流感过后，孩子一直在咳嗽？有的时候呢，咳得厉害的时候，整个胸口震得疼得慌。教给大家3个小妙招。第一个呢，就是咳嗽严重的时候呢，腹子会疼，我们呢可以用手捂住这个腹部，让它减少腹的一个震动，这样呢就不会出现一个痛痛的感觉。第二呢，就是觉得快要咳嗽的时候，先别急，深吸一口气，用腹部的力量呢，短促有力的发出啪的声音。因为腹部发力的一瞬间呢，震动的效率是非常高的，这个痰呢就容易咳出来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可以请你的小伙伴帮你拍拍后背，利用空心巴掌拍打背的2侧，从下向上，通过震动呢帮助患者咳嗽咳痰。如果最近家里也有孩子咳嗽，可以试试这3个咳嗽的小技巧。